那大家有看到我的荧幕吗？如有果有看的话，到。帮我在那个聊天群里面稍微打一下好吗？好，那我先稍微就是讲一下，因为就诚如 Nathan 说的，其实这是我第一次就是参与这样子的活动，那我还蛮感谢 Nathan，就是愿意帮我一起就是把这个活动办起来，因为其实我真的是完全没有经验，我真的连那个 Zoom 要怎么弄我都不太知道，所以待会可能还是会有一些小小的 trouble，如果真的万一不小心发生的话，再麻烦大家多多的包容。那另外就是我现在用的这台笔电，它的那个功能比较没有那么好，所以有可能速度上会稍微慢一点，再麻烦大家多多包涵这样子。好，那首先呢，我这边就是会提到，我有大概分了几个大纲。那第一点就是，我现在其实还是有个正职的工作，所以我会稍微讲一下目前的工作的内容，然后还有我的一些生活兴趣。那第二的话，就是会开放大家问一些关于可能你们想知道我的一些事情。那第三点的话，我会稍微介绍一下我目前从我接触 Canva 到现在的一些设计，还有以往的一些风格。然后接着会做 Canva 的一些基本介绍，不会讲得太详细，就只是针对功能的栏位稍微讲解一下而已。那第五点就是关于自媒体还有网络创业的一些想法。那到时候我会分成9大项目去做比较细项的分析跟讨论。那第六点的话会有个总结，然后最后一个 Q&A 这样子。那关于我的部分呢，我目前其实是在饭店当柜台人员，就是办理 check in check out，然后就是处理第一线所有可能客诉会遇到的问题等等。那我是外文系毕业的，然后我一直都其实都是住在台南这样子。但是其实我外文系毕业之后，我也很久没有，就应该说我毕业之后很少碰到英文，因为我走的其实基本上跟英文没有太相关的关系。然后我其实觉得，就是我不想要一直上班，就是希望可以像 Nathan 这样，就是可能利用上班之余做一点自己有兴趣的事情，然后慢慢的可以脱离那种上班族的生活这样子。所以我现在就是有经营自媒体，然后希望透过这样慢慢去实现自己小小的梦想这样。那也会稍微讲到我的兴趣，就是有运动、缝纫跟烹饪，后面会有照片，大家等一下可以看。稍等我一下哦，好像有点那个，等一下。好，就是我只是稍微放几张照片啦，就是像我们过年的时候，饭店通常不是都会有一些什么过年过节啊，然后都会有一些布置什么的，所以像这个就是我们过年的时候，就是会摆这些灯笼啊，然后有时候还会有财神爷啊，当然这是我们自己的员工啦。然后过年我们柜台这边也都会发红包这样子。那像圣诞节的话，我们也会布置圣诞树，然后会有交换礼物这样子。然后我在饭店都做什么事情呢？就是柜台 check in，除了 check in check out 之外，我们其实还会帮助订房那边去做订单的处理。那这一大叠，那时候拍照是那个连续假期的时候，所以看起来比较恐怖，比较惊人一点。平常是没有那么多啦。然后因为我们是小型的饭店，所以其实我们还会做一些基本故障排除。所谓的基本故障排除，就是像这种换灯泡，或者是可能就是很简单的可能。比如说可能修理水龙头什么，就是一些比较很简单，就是不需要太多工具就可以完成的事情。对，那因为前一阵子疫情的关系，我们其实有用外带早餐的部分，然后所以那时候餐盒就是非常非常的多，就很忙这样子。那有时候呢，就是房务人员整房，那就是被rush 的时候，就是会我们会去协助房务他们铺床，所以其实我们在小饭店要做的事情非常多，绝对不是你们想象，就是可能只是站在柜台那边，然后就是鞠躬哈腰这样子而已，不是这样。就其实我要做的事情非常的多。好，那撇开我在饭店这件事情之外，就是我平常就是也蛮喜欢下厨的，可是我煮的真的就是比较家常菜一点，不是那种饭店型的那种很大鱼大肉的那一种。对啊，这纯粹就是我个人兴趣啦。
然后另外我以前也会就是手做，就是缝纫这样子，这个都是我自己之前以前做的作品，不过已经很久没有手做了，所以应该也忘得差不多了。然后另外我也蛮喜欢运动的，我目前主要是有持续在做的就是重训，那我平均现在以前比较勤劳啦，大概一个礼拜去2天，然后现在就是大概一个礼拜去1天，因为其实还有上班的关系，所以时间上比较难抓。那我自己之前就是一直很想去攀岩，所以前一阵子我才跟我朋友就是邀约去玩这个攀岩而已。对，然后这个是去路跑，就是因为我很喜欢史努比，所以那时候就去知道是主题是史努比的时候，我就去参加了。可是自从参加那一次之后，我记得好像不知道3K 还是5K 吧，我就决定我再也不去跑了，因为实在是太累了。好，那目前关于我的部分，大家有没有想要提出什么问题呢？那我先问一个问题啊，好啊。其他朋友如果有问题呢，你们可以在那个chat box 那先打上你的问题，然后我会帮你们问的啊，就是有什么问题就可以打字给我们就行啊。那我想问你啊，你有不同的兴趣，那么当你现在你经营那个 Canva 自媒体之后，会不会少了很多的时间去照顾你其他的兴趣呢？因为我其实我有列出来的那几项，就是算是我比较喜欢的那几种兴趣。那除了那个缝纫之外，除了缝纫之外，就是我原则上都还是有兼顾到。OK，也有些朋友问，用什么时间来学看法的？我其实平常的话，因为我自己，因为应该说我那个工作其实是轮班，所以我可以学习 Canva 时间其实都是利用一些比较琐碎的时间，可能就是下班后，或者是可能吃饱饭看新闻的时间，然后可能就滑一下手机，然后其实平时就是会，我就是可能会追踪一些 IG 的账号，或者是 YouTube 一些教 Canva 的账号，然后我就是利用就有空我就会看一下，有空就会看一下这样子。OK，但其他的问题，暂时其他没有其他的问题啊。好奇是什么原因选用 Canva 作为自媒体的主题？目前有实际上变现了吗？哦，好，这一点的话，我留到待会后面我会稍微提到这个，好吗？看来大家都挺期待之后的。对，分我知道享，前面比较无聊，所以赶快跳过这样。对，好所以啦，我那我们们就到我们如果的，没有什么问题，我就赶快跳入下一个话题。没关系，如果后面你还是有问题的话，最后面还是可以提出来。好，那我们就进入下一个部分了啊。如果待会有大家觉得说可能速度上太快，或者是我讲话太快听不清楚，或者突然没有声音、没有画面的话，都可以赶快在那个聊天的框框里面跟我说。好，那我就讲一下我的 Canva 的设计。那2020年的10月，那时候我因为开始接触健身运动，所以我那时候就是想要做的，一开始想要做的主题其实是关于健康饮食这一个区块的。那因为我比较常在用 IG，然后也用的比较上手，所以我才选择在 IG 这个平台去做自媒体。那时候我的主题就会是像这样，它就是可能比较关于健康饮食这一块的。那因为一开始不晓得怎么做，所以一开始做的画面其实你可以看得出来，就是很阳春，然后那个颜色就是也是那种乱搭，就是像这个，不知道为什么我那时候要把这个有点散光的东西放在这上面，然后这个颜色黄色还挤在这里，我也其实看不懂我那时候在做什么。对，那就是有点乱乱的，然后又没有排版的感觉。好，然后之后2020年11月之后，我就把我的背景改成我其实很喜欢的这个有点蓝绿色的这样子。那风格会相对之前这个看起来当然就是有比较好一点，但是我那时候还是会台湾人讲的叫做"嘻花"，就是应该听得懂吧？就是有点华丽的感觉，就是会想尽办法想要把
画面给填满，然后会弄一种像这种框框啊，这种很就是对我来讲，我现在看起来会觉得很没有必要的框框。对，然后但是我在最后面有加入了这一个，其实这个你们在很多自媒体的那个账号里面都会看到，类似像这样子，就是哎喜欢这篇的文章的，你们可以就是按喜欢啊，然后可以私讯，可以分享，可以储存这样。那一开始因为没有经验，所以说真的你也只能参考别人的，然后照做，因为你不知道怎么变出自己的风格，所以你只能照做。好，然后再来到2021年的1月的时候，其实那时候我的内容还是在健身饮食这一块，但是我就那时候稍微改了一下我的背景的样式，但其实内容上你还是可以看得出来，就是跟前面的这个好像没有太大的差别，就是还是会有一些像我不懂我为什么那时候要用这种框框，如果是现在的我，你待会可以往后看就看不到这种东西了，就是我要不要来现在看看？就觉得很不需要这种东西，然后像这个就是。一二三名，那时候也是会用这种，就是很华丽的图示去表示。那如果是现在的我，可能只会选择直接写一二三，就不会弄成这样子。然后到2021的4月，这已经算是目前比较好看一点的版本了，就是比较简单明了，然后也没有那么多碎碎的那种，就是小图示、小图案这样子。然后在最后一页，我也稍微做了一点变化，就是这也是其实我参考别人的，他们有提到说，就是可以把你的个人网页截下来，然后在这边可以做一点像是小互动，因为其实你说按赞分享那些，想按的人自然就会按，想分享就会分享了。可是如果你有一个小互动的话，或许他们会，如果你有 touch 到他们的话，或许他哎，们就是会跟你互动。周敏，我要吃饭了。对啊，PY 令你卖卡好不好？是 PY 令吗？然后等我一下，我看一下。然后到了2021的10月，应该说我在这一个之前，其实都是用我的私人账号。你有看到这个，其实是我的心如章，就是那时候我是用我的私人账号去做分享的，然后一直到2021年的10月，那时候我才决定把主题变成是 Canva，因为其实我从2020的十月到，就是等于是2020的十月到2021的十月这段期间，其实我一直都有在使用 Canva。那我发现我对于 Canva 是就是有兴趣，我不会觉得说天哪，有那么多新的东西，然后会让我觉得很烦或者是什么，我觉得还好诶，就是会想要一直用下去，所以后来我就觉得，而且我那时候也觉得我对健身饮食这一块，其实一来是我觉得我不够专业，二来是我觉得我没有那么大的兴趣，我觉得我再做下去，我光是查那些资料，我就觉得好烦好烦哦，就是你已经产生了一种厌恶感了，所以我觉得那已经是做不下去了，所以我后来才把主题转成是 Canva。那时候既然我把主题转成是 Canva 了，我当然就想说，我应该要另外拉一个独立的账号出来，就不要再用我个人的账号去做分享。但那时候一开始，我也是选择了套用模板，就是你下面看到的这三个，很明显就是可以跟上面这9宫格完全有很大的落差。对，那一开始说真的，这里我也只是在试水温，就是因为我不知道我创这个账号的会有什么效果？因为搞不好根本就没有人看也说不定，那我不知道。然后，而且我因为时间上的关系，我想说就是想要急着赶快去上线，所以我只是用套了模板，然后把几篇文章先生出来。但是后来我看陆陆续续有去参考一些国外的教 Canva 的账号，我发现他们就是做出来的效果会比较像是我这个上面的这一个，就是会让人家看不出来有。看不出来，比较看不出来说是 Canva 做出来的。那排版的话，其实待会后面也会讲，就是每个人想要的排版风格不一样，不一定要照我的这种方式。但是你们其实可以很明显的感觉到，这一个跟之前的落差其实是非常非常非常大的。然后，对啊，所以在这里我就觉得，这个过程呢，也给到我们很大的启发，就是说，其实一开始的时候，
不弄得怎么漂亮，但是不重要，最重要就是你开始了。所以在过程，其实你是在一年半之前就决定了又要走上自媒体这个想法。嗯，对，一年半以前，所以你是大概用了一年的时间就在探索，探索啊，就是用什么的主题啦，或者是什么样的设计的版面呢？然后就到了去年十月份才真正的确定的要走 Canva 这个路。对，所以这个看上去就是啊，好像半年前到现在不是很长的时间，但是你有不少的粉丝。但其实就是你在一年半之前已经在建立的一些基础下，对，我只是把账号等于是转移账号而已。但是我其实我原本的那个账号的粉丝数非常非常的少，因为可能一来我觉得之前的那个主题我并不是专业的，然后二来是太多人在做，比如说可能有那种营养师或是健身教练这一类的在做这一类的分享，所以我觉得我的观点可能就没有那么的正确或那么好，然后有市场上太多这样子的人在做相关的主题，所以等于是每当人就是可能一般人去搜寻，可能他想要找减肥这一块好了，他可能搜寻减肥就有很多很多可能更专业的人或者是画面版面比我好看的人，他们就会被他们吸引了，他们自然不会来看我的。但是 Canva 在台湾其实是比较少人在做的，也是有但是比较少。对，所以也要找到一个比较有特别主题是非常重要这个定位。嗯，主特别主题当然也是之一啊，当然就是看你，我觉得还是内容的呈现吧。因为就算你的主题很特别，但是你内容就是你没有内容，那也没有用啊。哦，就是你要吸引人啦，应该这样讲。哦，对。好，那接下来我会稍微讲一下 Canva 软体里面的基本介绍。稍等一下哦。那大家现在有看到我的画面吗？就是这边，我滑鼠在跟我这边有看到吗？看到。好，那像范本的部分，其实你们就是可以在范本里面搜寻很多，比如说你们想要，等一下，食物，可能你们想要找食物的，我的话有点不是很好吃，等我一下。它就会跑出很多类似食物的模板，对，那就看你们想要去找什么主题，你们就是可以在这边去做搜寻，然后再去做修改，比如说你可能想把图片换掉或是想把字换掉，你们可以再去做修改。对，那元素的部分这里有蛮多的，就是好比如说好我一样找食物好了，那它其实这里就会有分，就是这里是全部，那这个是照片。照片跟图像的不同是，照片就是比较像是真实的影像，然后图像比较像是类似像插画那一种，像这样子的插画型的这种。对，所以是这两个不一样的地方。嗯，那也有影片。影片的话可能比如说是人家在录制他们煮东西的，或是可能在吃东西的，反正这就是影片。但你有三个可以选择，就是照片、图像跟影片这样子。然后视讯的话音讯啊，说错了，音讯的话可能就是录一些在比如说可能比较轻松然后跟食物有关系的，因为音讯说实在我比较少在用，所以这部分就比较没有办法解释这么多，但是音讯其实就是一个背景音乐啦，对，或是比如说可能他在吃东西的那种声音之类的。好，然后上传的话就是假设说你今天在元素里面这边你都找不到你想要的照片，可是说真的我觉得不大可能， Canva 里面其实已经有非常非常多免费的图片影片可以使用，但如果你真的觉得你不喜欢的话也没有关系，你就是可以按这个上传，然后直接上传媒体去把你存档的那个照片
拉到这边来，你就可以去做后置的编辑了。那文字的话呢，文字的话它这边就是其实这三个都是一样的，它只是它就是它这边其实是一个品牌工具组，是只有 Canva Pro 的人才有，对，但是你只要按其中一个就好了。如果你是一般免费版的，你就是反正你就按文字，然后选择这个标题，你就是可以输入，这里就可以输入文字了。对，所以你现在是的是用那个付费版的 Canva 对不对？对，我是付费版的。对，然后这边下面的话是那个文字这边刚刚没有讲，我直接用这个好了。假设我现在打了文字，好，那你上面这边其实是有很多字型可以去做选择，但是中文字型比较少，我必须这样说，英文的字型蛮多的，但是中文字型比较少。嗯，对不起，它真的有点慢，它就是蛮多字型的，像它的中文字型大概就只有这一些，然后英文的话其实就蛮多的，然后也有 日文，然后韩文这些其实都有。好，然后你更改字的大小、改颜色、粗体、斜体，这些其实都就是上面这边都是属于文字可能可以做编辑的部分。然后有推荐的字型吗？有些朋友问有没有特定推荐的字型？推荐的字型哦，我个人比较喜欢像这种就是比较圆圆的这一种，我比较不喜欢尖尖的。其实看每个人喜欢什么样的，因为喜欢的你不一定喜欢啊。对啊，那这个问题很好啊。有应该说什么时候值得要花钱用 Canva Pro 吗？你觉得在什么阶段？我觉得如果你今天可能需要大量的去用到Canva的话，今天在公司是做行销相关类别的，那你可能会有非常多大量的时间会需要用到 Canva 的话，那我就会觉得你可以用就是去购买那个付费版的。但如果你今天只是一个学生，你只是想可能想要做做简报而已，然后平常使用到的几率也不高，那我觉得你用免费版就很够用了。OK， 对，这个照片其实就是刚刚这个元素里面的类似的东西，所以我就没有多讲。然后样式的话比较会像是一些调色盘的组合，对。然后音讯一样，就是会有很多就音讯，然后它会有帮你分类，说像这是比较欢乐的，然后这是流行的，然后这是 epic， 就是比较古典史诗的那种感觉，然后钢琴乐。我播播看，我不确定你们这样听不听得到，这样有听到吗？不太听到，不太听到，不太听到，对。等一下哦，也没关系啊，这个他们到时候会自己听。哇，好啊，没关系。好，那影片的话，其实就跟刚刚这个元素里面的影片都是一样，它只是独立额外拉出来而已。对，那它一样是可以自己搜寻你想要的影片，它就是一样会有分类这样，那你可以自己去，就只要这边搜寻关键字，其实都可以找。然后背景的话是比较像是这种单一颜色，或者是像是我一下风景这一类的，就是比较适合当背景的，这里也蛮多的。然后 QR code 我们也可以从这边去做 QR code， 就是只要输入你想要连接的那个网址，这里其实就可以帮你产生一个 QR code。然后这里也有图表，就是像这种圆形的啊，或者这种图表，其实它都可以做。然后甚至它还有GIF， 我不知道是不是这样念呢、欸、，GIF 还是念 GIF 还是 GIF， 其实我也不太知道啊。就是这个大家应该都知道这种东西吧？对，就是几秒钟的动画这样子。然后它其实可以串接的东西有非常多，
像我这边显示更多里面，其实它有很多是可以 做串接的，只是必须老实讲，我还在摸索，所以这里面很多东西我都还不是很清楚，所以之后可能可以慢慢看我在贴文里面去 po 一些相关的东西吧。那我觉得它是蛮，它就是一个蛮好用的东西。如果因为像我自己本身是会画画，就是我不会那个PS 或者是 AI， 所以我觉得这工具对我来讲就是很好用。对，我看一下哦。Free Pick 这个，对，我觉得它也蛮好用的。我等一下后面其实会有推荐这一个平台。然后，PEXEL， 它也是，其实这几个，其实你们提到这几个都是免费找图片的素材网站。对，那其实你知道，你也知道现在网络上很方便，所以你只要网络上随便打那种免费图库下载什么的，就是会有很多，所以大家可以找自己喜欢的就好。那待会后面我也会推荐一些，就一两个我自己可能平常有在用的这样子。好，那接下来就是关于自媒体网络创业的一些想法，那我会分成这几个类别去做细项的解说这样子，你们可以稍微看一下目前的，对对对，稍微看一下有哪些点。我喝个水哦，等我一下。嗯，大家可以写下你最有兴趣了解的那一点，可以在聊天室告诉 Irene。后面一个一个都会讲啦，对，其实都会讲。好了，那我们就开始。好，到底为什么我的动机跟目标是什么？那其实我就是想要增加额外收入，我希望靠着就是自媒体这一块能够赚到额外收入。那你们一定会问我说，那你现在赚到钱了吗？好，我会跟你说，没有，我一毛钱都没有赚到。那你说我会不会想放弃吗？不能说没有。好的，等一下后面会再讲到。我觉得增加额外收入应该是大家都会想要，如果你经营自媒体应该都是想要增加收入的。我觉得你说因为兴趣，单纯做兴趣，这个太少了吧，应该都是希望是可以增加额外收入吧。对，那第二个就是时间自由，就是像刚刚一开始介绍的，我觉得你在上班你就是一天就是八小时，那如果你今天可能你是一个高阶主管，你甚至必须要做加班，所以你的时间其实是被绑在公司的。可是如果你今天做的是比较像是自媒体这一块的话，你的时间等于讲白话一点，你就是你自己的老板，你可以有你时间的，你可以做自己的时间规划，你什么时候想要做贴文你就做贴文，你什么时候想要看书增加知识，那你就去看书，就是你的时间是可以自己做安排的，你不用说八个小时被绑在公司，被绑在哪里。对，所以这也是我觉得会想要以这个目标前进的一个动机。那再来自我挑战、自我探索，有点类似，就是我觉得因为我之前是一个完全不会用 IG 的人，我就是有 IG 账号，可是我完全不会用。对，那我觉得我也是，而且我也没有相关的，可能行销这一类的相关背景，所以我觉得在我做IG 这一块，其实对我来讲也是很大的挑战，因为毕竟我就是只有一个人，我没有团队，所以我要做的事情其实就是很多很多，就是你可能要自己去找资料，然后要自己去如果我今天可能有做一个影片好了，我可能还要自己去做剪影片，然后自己去假设可能我可能需要架一个网站什么，就是你很多事情都是自己来的，所以那我觉得这对我来讲是一个很大的挑战。那自我探索就是，我其实一直都不晓得自己想要做什么，就好比如说我是外文系毕业好了，可是很多人会说，那你怎么不去当老师，或者是去类似像贸易公司上班什么之类的，可是我会觉得说我好像也没有那么大的兴趣。
那像我现在在饭店工作，我觉得那个工作就是我还可以接受，但不能说非常非常非常喜欢，就是我觉得它就是一个我糊口的工作。那我也一直在探索，说我到底喜欢什么东西。那其实我发现，做自媒体是一件蛮有趣，而且可以让自己有，那叫什么，成就感的事情。对，那我最终是希望说，透过线上授课的方式来增加额外收入。那线上授课每一个人的方式不一样，有些人可能是采用一对一的。或者是像现在有很多那种在台湾其实有很多那种线上平台，像是你们应该有听过哈号这个平台吧？就是它就是一个有很多不同类别，可能你想要学行销相关的，或者是可能文书处理相关的，或者是可能图片编辑什么的，它就是在上面会有很多开班授课，那它可能。价钱的话不一定，有些可能两三千就有，有些可能比较贵一点，四五千、五六千都有。那我比较想要的线上授课方式不是像那样子，就会比较偏向是小班制的教学，也不会到一对一啦，可能就是小班制，两三个、三四个这样子。那这个之后，如果之后真的有推出，就是大家可以在，我就是会在限动里面跟大家讲啊，目前暂时是还没有，因为。还在就是摸索当中，要怎么去开线上课这件事情。对对，这个对我来开线上课对我来讲也是一个自我挑战，所以目前那个进度还没有到那边，所以之后大家可以期待一下。那曝光的渠道呢，就是自媒体，其实顾名思义就是利用网络。去做宣传嘛，那其实有非常多的方式，就是像我这边举例到的都是，当然也有一些可能我没有举例到的。那比较常见的，大家可能会用像是 Facebook 的社团啊、Instagram 啊，然后 YouTube，然后之前比较红的是 Podcast，然后 Line 的话，现在有那种什么 Line 的社群，然后有些人会使用的是部落格个人网页，还有很红很红的就是 TikTok，然后之前也会有人用 Twitter。或是 Clubhouse，这个现在好像也比较没落，好像比较少人在用。然后或者是一直很红很红的直播，像是 Facebook 直播或是 IG 直播，其实很多人在做。那我个人的话，因为时间上的关系，我选择的是 Instagram 而已，因为没有那么多时间，所以我选了一个我觉得对我来讲比较容易上手的。那我之后会想要增加的应该是。个人网页吧，但是也是还在规划中啦，因为没有那么多东西可以做，所以还在想怎么去做规划。之后如果有，也会跟大家讲。对。然后时间上的管理，每天会不会使用 Canva？不一定，我会看就是有没有空，不一定。但是有使用 Canva，不见得是去做贴文，就可能只是我刚刚讲的，我可能只是去搜寻一些。做 Canva 的相关资料而已，我不见得会使用它，但是我会去做跟它相关的事情，比如说收集资料。对，那一次使用 Canva 会很久吗？其实也不一定，就是如果我只是该怎么讲，就是我有时候一次使用 Canva，可能是我在帮假设啦，可能我在帮公司的同事他们做宣传海报或者是什么好了。那就看那个海报，他们想要的效果是怎样，可能会就是来来去去，就是他们可能想要看一下，这个结果做得怎么样，不好可能会再回来修还是什么的，所以不一定说会很久或者是10分钟就解决，其实不一定，就是看看呈现的内容是怎么样子。然后，但是如果是我自己想要练习的话，就是比如说可能我看到国外的某一个账号，我觉得。他分享的那个很好，我想要试试看，可能我就会做的比较久，或许我就会摸1个小时以上也说不定。对，那做一篇贴文要多久？其实，快一点的话，如果是比较简单类型的，没有什么影片之类的，做一篇应该半小时就会好了。但如果比较久的话，可能就要1个小时至2个小时，就是不一定啦，看状况。对，然后。我在我
做 Canva 的这个就是经营自媒体的这段时间，我其实也会遇到很多的困难跟挫折，像是比如说刚提到的，我就是一个人，我什么事情都要自己来。像我之前也有做过，英文叫做 landing page， 那中文就有点类似说一个登录页，就是比如说你今天想要希望，假设你今天卖的是那个产品好了，是实际上，比如说你今天可能画是美妆保养品好了，你可能希望有一个登录的，让别人可以登进那个网站去做连接的，那你可能就是要自己生出那个页面出来嘛。那也因为像比如说这样子好了，我可能之前就会去找有什么是适合做网站的网页可以自己去做。那你要想啊，我可能网站也要自己做，影片也要自己剪，然后所有的文宣，就是我所谓的文宣，就是比如说我在 Canva 上做的贴文，那些就算是文宣，然后包含内容，就是我的文案，我要写什么，我都要自己来，就是真的是任何事 everything 都要自己来的那一种，因为你就是只有一个人。然后我也曾经怀疑过自己真的适合自媒体吗？我到现在还是会怀疑，说真的，我到现在还是会怀疑，因为为什么会怀疑说自己真的适合做这个吗？因为我说白话一点，因为我到现在还没有赚到钱啊，我觉得很实际吧。如果你今天没有赚到钱，就像你今天去工作，如果老板给你开那个低于20000的薪水，你会去做吗？你一定不会去做啊。对啊，所以我觉得说我都没有赚到钱，我真的适合这条路吗？但是我觉得如果你没有足够的兴趣，其实你会很难坚持下去。因为我不想要放弃，是因为我觉得我好不容易就是这一两年就这样走过来，其实我也做了很多事情了。如果我现在放弃了，那我之前那一些到底算什么？那些都是我的心血，我觉得不行，不可以就这样放弃。那我觉得只是或许时间点还没有到，就好像我其实也蛮意外Nathan 会找到我的，就是也因为我觉得在做自媒体，你会认识很多不同行业的人，你不见得只会认识跟你做一样事情的。像我有认识跟我一样做 Canva 的，但是我有认识一些可能是做像是 Nathan 就可能比如说做健康营养这一块的，或者是做广告行销的，就是其实很多，或者是可能教英文的很多啦，就是有不同类型的。那我觉得就是你要多跟这些人接触，其实你会对自己比较有信心。因为我那时候也没有想说可能是因为我坚持够久吧，所以才让 Nathan 有机会可以找到我，然后一起合作去做现在这场活动。对，我真的是觉得我很幸运，因为我从来就没有想过有人会来找我去办这样子的一个活动，因为我就是觉得就自己就是一个素人啊，我何能何德，你知道吗？对，然后对，所以我们开始，我们都是认识了好像几天了，好像两三天，然后就我们不如一起做一个活动吧，然后就开始了现在这个，所以我们认识的也不是很长的时间。对，真的。但是我觉得，因为自媒体这件事情，你们会有很多。可能相关就是可能像挫折困难这一块，我相信 Nathan 你应该你也很有感受，就是这边搞不好你也可以讲很多故事。 对， 对，然后经营主题的不确定性，就是刚刚一开始提到的嘛，我一开始是做健康饮食这一块的，可是后来就觉得好像不太适合，因为就觉得好像自己没有那么喜欢啊，然后你就会一直这中间，其实在我还没有开始确定要做 Canva 之前，我也曾经就是想过不同的，就是我也会去想说我今天没有做健康的这个主题了，我还有什么主题可以做，但是说真的那时候的我并没有想到我还可以做什么主题，所以中间其实就是有一段时间就是我就是什么事都不做，就是在我还没有创这个 Canva 账号之前，我其实真的就是什么事情都不做，因为我不知道我要做什么，所以就放着，我觉得也没关系，就是如果你真的呈现一个比较低潮的时候，你就先放着，不要急着去你一定要想出什么，因为你会越想越不知道怎么办，所以就干脆先把它放着，然后过一阵子或许你就会突然有灵感你要做什么东西了。对，那分享内容的形式就是这个的意思是说，就像刚刚前面提到的，你有很多很多的渠道，那你
你会去想说，哎，我是不是我今天应该是要用拍影片 YouTube 的形式，还是说我要用 Podcast 用那种比较像是聊天的方式，还是说我要用 IG 用图文的形式。我觉得每个人有每个人喜欢的样子，或者是可能因为你的经费你的时间你可以去做不同的选择。那对我来讲，我觉得 IG 就是最简单的方式，就是因为如果像YouTube 的话，其实那个东西我很想做，但是那个真的要花非常非常多的时间去做拍跟剪的动作，我没有那么多时间，所以我不会去做那一个东西。然后所以我就选了一个对我来讲是比较轻松容易上手的，就是 IG 图文的方式。那你们也可以去想想看说，在你们的生活环境里面哪一个方式是对你们比较适合上手，然后可能经济上时间上都是比较允许的，你们就可以选那个方式。或者是说你今天就是很不会讲话，那你当然就不要选择，就可能比如说 podcast 你就不要用这种东西。那如果你今天是很会很会拍影片剪影片的，那你们就是可以选择用 YouTube 的方式，就是看你们也可以针对你们的算是专长嘛去做挑选这样子。然后不懂如何美化限动跟贴文，这个你们应该在一开始我介绍我的IG 账号之前就已经看到了，一开始就是非常的丑，然后贴文也就是不知道怎么做，然后限动的部分，哎，我今天是没有 po 限动啊，不过限动也是一样，就是都很丑就对了，就是你会发现你会不知道怎么放，你的颜色不知道怎么配，然后你的图案也不晓得要放在什么适合的位置，对你就是都就觉得哎有地方放就好，有地方放就好，然后可是就会发现。其实你根本什么都没有顾到，颜色也没顾到，排版也没顾到这样子。那再来一点是粉丝成长很慢，这个我觉得是很多人都会很在意的事情。在我后面其实会提到，你们会看到我那时候粉丝成长的状况，我觉得这是很多人很在意的事情。但是我其实这个粉丝成长啊，曾经也是让我觉得很沮丧，因为我觉得粉丝就是来来去去，那来来去去就算了，就是一定会有人喜欢你，一定会有人讨厌你，来来去去都是很正常的。那重点是我那时候就觉得粉丝长得好慢了，为什么呢？你可能就是每天可能 maybe 过了几个月，他还是停留在100，100，100，100，就是很少，然后你也不知道为什么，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为什么会这么少。然后但是毕竟你就不是专业啊，然后就你也会想不到说那。粉丝成长慢，相对的你就会怀疑自己，粉丝成长慢，你就会怀疑自己真的适合自媒体吗？因为我觉得这个都是有相关性的，对。但是我觉得，后面我后面再讲好了，因为我觉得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后来粉丝会成长的这么快，这个我待会后面再讲。然后再来就是短时间内不会有收入，我觉得，这是一个。怎么讲，就是它不是必然，它不是百分之百短时间内不会有收入，也是有人可能突然两三个月就突然可能在网络上爆红，然后就有厂商找上门，也说不定，就很难讲。但是我相信大部分如果你是素人，你没有任何的就是背景，你是没有什么认识的人人脉的话，基本上其实你应该在短时间内不会有什么收入的，因为你就是一个人在单打独斗，所以你很难在短时间内有收入。对，那这一点也是你，我觉得大家就是可以去思考，如果你今天像我这样子，我经营自媒体其实已经算是两年了，可是我在这两年我完全没有因为自媒体赚到什么钱，如果是你，你会放弃吗？你们可以去想这个问题，你们会放弃吗？对，这是这边就是我今天想要分享，你们可能在你们不管是已经在创作的路上，还是还在犹豫要不要走上这条路之前，你可以先去思考这几个问题。对，很好的问题，这个部分我觉得分享的分数非常的 有感觉，就是有黑粉吗？你所谓的黑粉是指攻击的粉丝吗？是吗？帮我回答一下好吗？是攻击的粉丝的意思吗？我必须说我算幸运，我目前没有收到就是粉丝就是对我可能比如说私讯直接骂我说，哎，你怎么样的，其实我目前是没有遇到。但是我自己相信，因为我从我的后台数据我是可以看得到
有退粉的，就是当然有增加粉丝的趋向，但是也一定有退粉的。但是我的猜测啦，我自己猜测，我不晓得，我觉得一定也有人封锁我，我相信有，只是我不知道，那我也不想知道。我觉得封锁就封锁，反正你不喜欢你就封锁嘛，也没有什么啊。但是我算是幸运的，我目前的确是没有遇到粉丝就是直接在下面可能开骂三字经啊，或者是就是说一些就是让人家很受伤的人身攻击的话，目前是没有啦。对，嗯，然后再来的话，我会分享一些技巧，就是关于排版的话，这是我列出比较常看到，然后我自己也很喜欢的排版，就是一种就是直的，那这种就是横的，那这种就是有点像是它，网络上会说这种叫做棋盘格啦，对，就棋盘格。然后这个的话是我的 IG 账号目前呈现的方式，就是算是斜线、斜线、斜线这样子。对，那你可以看到我之前 IG 的排版，这都是前面的这三个都是我之前的个人账号，只有这个才是另外开 Canva 的那个账号。那之前的你看到这个就是直的三格三格，然后这个就是棋盘格。棋盘格，然后这个也是三格三格，只是那时候做的不一样，就是中间这一栏是影片，然后这一个是 这个第一排跟第三排其实都是图片，只是这一个是有连续的图片，但是这个就是只有一张图片，然后里面内容讲的东西也不一样。对，你们就是可以看得出来，我以前就是都在做这些，就是比较健康啊、饮食啊这一类的，像我那时候就是会拍我。觉得比较就是我在煮东西的那个影片，然后这个就是我会介绍一些可能我觉得市面上可以买得到但是比较营养的东西，嗯，然后或者是之前就会做一些就是可能比较知识文的部分这样子，嗯，然后后来最后这边才变成是 Canva 的主题，那 Canva 主题这边我采用的就是斜线的部分，不过呢说一个我觉得很奇妙的事情，就是我那时候只是选了四个颜色，就是一二三四，我那时候选了四个颜色当成底色，然后我只是那时候挑了一组色盘，我没有特别去研究颜色，但是我只是挑了一组我觉得看得顺眼的颜色去当底色，然后后来有一个粉丝他就跟我说他很喜欢我这个排版，他说你的排版是斜线的、欸、然后我就说哎，真的哎，我没有发现我的排版是斜线的，所以其实这个斜线的排版是我意外发现的。然后我就跟他说，哎，对耶，我没有发现哎，其实也蛮好看的这样子。我真的不知道，我没有想过这样。我之前很喜欢的是棋盘格，我个人非常非常喜欢棋盘格。对，然后这个是我意外中发现的。然后。技巧的部分就是，如果你们想要在限动啊跟粉丝有一点互动的话，你们可以使用这几个互动贴纸，一个是问答问，我先讲这个好了。滑感的话就是，就是你这个这个 icon 它可以做滑的动作，这就是滑感。比如说你可以问大家，哎，喜不喜欢啊，有没有兴趣啊什么的，你就可以用这个。那当然，我自己觉得滑感大家用到的几率。就是大家会去回答的几率比较低啦，我自己的经验是这样，也是有，但是比较少。然后测验的话，等一下，测验的话呢，就是有点像是选择题 A B C D 的那种感觉，或是一二三四这样，就类似像这样子。然后我这边是不是会挡到画面啊？这个，等一下，没有，对，清晰，很清晰。好。这个是票选活动，票选活动的话其实跟测验有一点点像，但其实 不太一样，那我觉得这两个都是可以做使用的。然后最后这个是问答，问答的话会比较像是大家以前学生时代老师会写的那种什么开放式的简答题这一种，那这种也是一个方式，但是我觉得比较少人也会去 回答这个，通常比较会回答的是测验跟票选活动，因为比较不需要思考，你已经给他答案了，就是一定有一个答案可能是你想要的，所以他会比较好直接做选择。可是这种开放式的问答，就是除非他真的很有想法，不然他可能不会去回答你的问题。对，
那这个是我觉得你可以在限动里面去跟，就是除了贴文之外，你可以在限动里面去跟大家做进一步的分享的。然后工具上的部分，就是我有分享几个，我觉得我平常会用的，像去除背景的话，因为只有付费版它才有去除背景的功能。但是如果你今天不是免，你今天是免费版的话，你可以使用这一个。稍等一下哦，它是这个图片的背景去除，你只要上传图片，它就是可以帮你做，跟 Canva 一样，就直接帮你做去背这样子。这一个是我目前，当然应该还有其他的网站啦，但是我自己最常用的是这一个，就是我之前还没有，还不是付费版的时候，我都是用这一个。然后再来是照片的部分，就是刚刚大家蛮多人有提到的 Free Pick。这是一个免费的网站，但是因为它是英文，就是大家可能要可以就是只其实就是只能打英文啦，对啊，但是我觉得等一下，我觉得算是蛮好用的。我刚刚打错，我是要打 food 打成 good。好，它是会有类似像这样，那你可以选择你要哪一种类别，像是还有这个 vector。然后等一下，vector，然后 photo 就是比较像是真，就是真实的人。那 vector 的话就会比较像是插画那一类的，你可以看一下刚刚这个，就是比较像是插画这一类的。然后 icon 的话就会更像这样子，就是更简单，比插画再更简单一点点的这种，对。这个我觉得也蛮好用的，大家可以参考一下。然后配色的部分，这个，等一下，这个 color palette 呢，它基本上它是属于 Canva 底下的一个网站。那它里面呢有这四个，然后这个的话，color mini 就是你可以去，但是。要先跟大家说，这里面都是全英文，所以如果英文比较不好的，你们可能就是要额外去查一下字典。对，然后 Color Mini 里面是你可以去选择什么颜色代表什么意义，但这个我其实很少用啦。然后 Color Fill 的话，其实它这个就是你可以知道说它的对比色是什么这样子。然后 Color Palette Idea 的话，等一下，这个点进去，你们可以用这个，就是。其实这个都是已经设计好的调色盘，所以假设你今天是一个很喜欢绿色好了，那你可以就是选这个。如果你今天就是一个很懒惰的人，你不想要去额外增加麻烦，你就想说我就是随便挑一组绿色的，好，那你就是选这个。这里就是会有绿色，它会有一张图，然后下面就是会有四个颜色，然后它会有它这个是色号，这个是色号。那你们就可以复制这个色号，直接去 Canva 那边复制贴上，就会有这个颜色了。对，那它，对对对，所以你们就是可以去找你们喜欢的色盘，那或者是说你这里可以打一个主题，比如说你想要的是温暖的感觉，那你就是搜寻温暖，那这些可能都是关于温暖会带给人家的感受，就类似像这样子。然后这个 generator 是你可以自己，假设你今天你就是自己上，你这边可以 upload an image，就是你可以上传一张自己的照片，当然这不是啊，这是原本里面的，那你就可以上传一张自己的照片，然后它就会去帮你分析你的照片里面的主要四个色调有什么，这也是一个方式，对，所以我觉得这一个网站，这个 Canva 的网站其实蛮好用的，你们可以参考一下。然后音乐的话，我目前比较少在用音乐，但是偶尔会用到。然后它里面其实有一些免费的，有免费跟有付费的，那你们就是找免费的就好了。它就是一样，你可以去搜寻，它其实已经有些是有分类的，那你们可以去，我看一下。
你可以去搜寻，有什么？angry 好了。好，那可能就是会有很多可能是比较愤怒的那种情绪的音乐，或是有可能音色比较重的那一种。对，它就是也是一个免费的，它是可以下载的。然后再来图示跟那个照片其实有一点点像，就是如果你不想要用那么详细的那种照片的话，你可以用这个 icon， 它就是比较像是这种比较简易型的 icon 也是可以，跟刚刚那个其实是类似的啦。对，大家可以参考一下这个网站，那你一样就是在这边去搜寻你要的关键字就可以了。到目前这边大家还 OK 吗？有一两个问题在那个 chat box 他们。好，我看一下哦。Kenna 主题跟等一下，健康的主题做了很多篇，后来还有继续吗？没有，因为就没兴趣了。就是我还是有持续在执行健康这件事情，比如说运动啊，或者是饮食上，我还是会去稍微去做控制，然后去做调整，但是我就没有针对这个主题再去做，就是在 IG 上做这件事情这样子。然后 Kema 主题跟你之前健康都跳了很多主题，你一个主题试了多久？原则上我只做两个主题，就是我之前就是做健康的那个主题嘛，然后后来中间就是一直都没有新的主题想让，就是没有新的主题出来，所以我中间就是其实就是有一段时间是荒废的，然后后来才又生出 Kema 这个主题，所以其实只有两个主题。然后你觉得 IG 定期 po 文比较重要，还是持续 po 限动比较重要？我觉得都很重要，就是。这样会不会？对呀、啊，真的是两个都重要。这样会不会太逼死你们了？逼死谁啊？就是，IG 定期 po 文，你不要太紧张。就是像我现在也因为，有上班的关系，我不是全职的那叫什么？那叫什么？我不是全职在做自媒体这件事情。对，所以我可能我给我自己的期许是一个礼拜。po 一篇文章，就是最少最少是一篇文章。对，那如果你很有空的话，你也可以一个礼拜 po 两篇 po 三篇也可以，也有人每天都 po 的，但是就是看你有没有那么多时间了，还有你就是想给人家什么样的一个感受吧。那因为 我是考虑到我没有那么多时间在做这个，所以 我是希望我至少一个礼拜可以有一篇文章，但是限动的话我会希望是可以每天都 po， 但是限动也不是 po 越多越好，因为我觉得我自己我也会去看别人的限动嘛，但是我觉得限动太多的话我也会看不下去，我可能就是点个两三个三四个我可能就会跳下一个人，我点对我没有办法一个人然后同时看十几二十个是连续的那一种，如果你是比如说早上8点 po 一篇，然后到中午再 po 一篇，然后下午3点再 po 一篇，我觉得这样还好。可是如果你是早上8点，然后就 po 了10个，谁会想要看呢、啊？那么多，就是没有人想要看，除非你对那个主题真的很有兴趣，你可能就是每一个你都会看。有，我也是有遇到那种我很喜欢的，就是可能我追踪某个人，我真的对他很有兴趣，不管他什么时候 po， 他只要有 po， 我就一定会看，而且我会很认真的看的那种。有，我也有，但是毕竟那个是少数，大部分你都是会点一点，点一点，很快就跳过去了。对，那限动，我觉得至少最最最最少就是可能一天 po 一则，就是不要消失太久。就是如果你真的没有什么，你觉得哎好像没有什么东西好 po 的，那我觉得至少一天一则限动，就是。我觉得，因为你有 po， 就是在 IG 的演算法里面，就是你有 po 东西，代表你是有活跃的，你的被人家秀到排，就是排行榜上面可能会比较前面。因为如果你是一个都没有在 po 东西的，你可能就是你知道会被一直这样踩踩踩踩踩到很下面去，所以你一定要偶尔每天可能都至少一篇，你就是会浮的比较上面一点。对，好，目前是这样。好。
后接下来是关于涨粉嘛，这个我真的有点不知道怎么解释。我先说的是 Nathan 希望我分析的，可是我真的不知道怎么解释这个怪异的现象。就是这是我2021那时候10月21的第一篇贴文，就是长这样。那时候我的第一篇贴文就是介绍模板有什么这样子，就是可能比如说 Canva 的模板可以做简，其实很多，就是比如说简报啊、IG 贴文啊，然后可能 Facebook 上面的那个 banner，然后或者是YouTube 的最后一页的那个，有点类似说什么什么喜欢的可以按我按下小铃铛的那个，就是你知道那个画面，然后或者是你可以做班表啊。或者是宣传海报，反正就是很多很多你想得到的，它都有模板可以做。然后我那时候只是先稍微介绍一下，说有分成哪几类，或是像是名片啊什么的这样子。好，然后呢，一直到，等一下我移一下我的位置，一直到3月20，你看哦，中间应该隔了11、12、1、2、3，哎。11、12、1、2，5个月，我的粉丝才101，就是我觉得很值得记录这个破100的时刻。虽然我真的觉得5个月也太久了吧，就是等到有一种，你们看，我那时候是没有任何的限时动态精选的，因为其实在那之前我完全不知道 po 什么限动，因为我就没有东西可以 po。我就是你知道，就是因为粉丝很少，没有人要来看呐、啊。然后我又那时候又是做这种很这种你知道，就是袅袅的东西，所以就没有东西可以 po 在限动里面，所以我这里完全就是零，我不知道 po 什么。对，然后一直到4月10号，其实才不到1个月，我就破千了。然后我那时候也觉得很莫名其妙，就是他怎么那么快就破千了？就是一睡觉起来，然后打开手机，怎么1000了这样子？对，当然不是一气之间啦，只是说可能就是每天就是都增加很多粉丝，那时候可能几乎一天就会五十个起跳，真的是不夸张，就是一天至少会有五十个粉丝。然后我到底做了什么让我可以从100破1000，然后只不到1个月？我其实有特别抓出来，就是。我那时候有做了几篇，贴文是算是效果比较好的。它这几篇的效果，就是因为大家可能很喜欢，所以很多人有帮我分享出去。然后可能比如说，就很像好东西会跟好朋友分享这样。我跟你说，今天这家面很好吃哦，然后你可能就会带你的朋友去吃。这个电影很好看哦，然后你就会推荐你的朋友去看，就类似像这样子。所以就是做了人家所谓的爆款贴文，就是，就这几篇是因为我从后台数据看，我有看到非常多人帮我分享，那当然也有那叫什么储存分，就储存然后分享的，那也因为这样就是一传十，十传百的这种就是分散的效果，那叫像蝴蝶效应吗？还是什么效应？反正就是扩散的，就是速度非常的快，所以导致说我的粉丝就是。很快的就来到了1000，我觉得做对贴文也不能说做对贴文啊，就是可能这个贴文就是很刚好有 touch 到大家的心的话，就是大家可能就是真的觉得这个很少看到，然后又特别喜欢，所以大家就会很努力的分享这样子，所以就让我的粉丝从100到1000，就是其实蛮快的这样。好，然后。再到5月29，那时候我就是破了5K 了，就是其实也是莫名其妙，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解释这个情形。然后，但是其实大概也是像我刚刚讲的这样，就是因为有几个比较好的贴文，因为从我这几则贴文之后的贴文，其实都陆续就是都还不错，所以也因为这样。才让我可以在这么短的时间内，就是大家应该说很感谢大家帮我分享啦，所以让我可以很快速的从1000到5000，就是突破5000大关这样子。对，然后如果你们有想经营的人呢、啊，我会建议你们可以去看你们后台的洞察报告。首先我讲一下你们，
就是按赞次数重不重要，我会跟你说一点都不重要，真的一点都不重要，因为很重要所以要讲三次，一点都不重要，一点都不重要，一点都不重要。好，为什么一点都不重要？因为按赞，我觉得有时候你知道，有些人习惯看一看就是点赞，他也没有任何，你知道他是一种下意识，他就是哦不错啊点赞啊不错啊点赞，就这样，没有任何的意义。对，而且有些人搞不好还是手不小心按到的，所以你也不知道那代表什么意义，你知道吗？可是如果是储存、分享跟触及，我觉得你们可以去看储存、分享跟触及这三个关键。储存的话，如果储存的越多，表示说他们可能就是想要先储存起来，之后有机会他们可以再回去浏览。那我觉得这是很重要的，表示他们觉得这篇贴文很受用。他们可能当下没有时间去做练习，可是他们或许之后想要练习的时候，他们就是可以从他们的那个分，哎，就是他们储存的那个栏位里面去抓出来看。那分享次数是我觉得可以让最多人发现你的地方，就是你的分享次数越高，代表越多人看到你，那你就是你的那个贴文就会被越多人发现，所以这个我觉得反而是比什么按赞次数来的重要的。那触及人数就是比如说触及人数的话，表示你的这个贴文是让大家，就是比如说在探索页面，你们知道什么是探索页面吧？有人不知道什么是探索页面的吗？就是如果你们触及人数越高，代表你们被秀在探索页面上的几率是越高的，所以代表有人就是会有越多人去发现你的这个贴文，甚至因为这则贴文他有兴趣，他会点进去你的个人的网站个人网页里面去看，他就会看到你更多的贴文。那你可以看到我这上面的这一排是我目前就是效果最好的几篇，跟下面这个是效果比较不好的几篇。那你可以看得出来，其实这三篇根本就是重复性最高的，就是不管是依照什么方式去做分类，我的这三篇次数都是很高的。那你就可以知道说，哎，好像大家都是喜欢类似像这样子的有一点动态效果的主题吧，可能你就可以朝这个方向，可能你之后的文章就可以朝这一类去做就是延续这样子。对，或者是像这个就是可能关于文字，然后是属于比较渐层的，那可能大家都很喜欢这个主题，可能或许大家有比较少人在做吧，然后偏偏我刚好又有做到这个主题，所以大家就是会疯狂的去做转发这样子。那你说这个数字到底要多少才算多？我觉得我也不知道，因为我也不是专门在研究 IG 的人，所以我不知道这个数字到底算不算多。对，但是我觉得你先不要去管这个数字到底算不算多了，就算只有十好了，假设你今天这里是十，那你这件事是一，那你就知道说哦，这篇贴文至少比较比起这篇贴文来讲，这篇贴文是比较多人看的，那我们就是尽量做这一类的相关的那个主题就好了，就是这一类的类型就好了。对，所以我会说按赞次数不重要，我觉得这几个比较重要，或者是甚至留言，就是留言我觉得也是一个，就是在每一则贴文的底下去做留言都比按赞次数来的重要，因为我每次只要看到按赞次数其实我不会很开心，因为我觉得那个按赞次数就没屁用啊。对，我就想说你不如来我底下留言我会比较开心，你不要再按赞了好吗？按赞一点都不重要。对，好，然后心态上就是好，这一点第一点就刚刚讲的，我觉得与其在意粉丝数跟按赞数，不如把焦点放在留言、分享跟储存，因为这是可以跟别人互动的方式。你去留言就是你去留言跟你去分享都是可以跟别人互动的方式，这个才是你真的有在跟别人做沟通，而不是那个按赞数，因为按赞数你也没有温暖，你知道吗？那是没有感情、没有温度的，所以不要去在意这个数字。粉丝数也是一样啊，你光是有一万个粉丝，可是有一万个粉丝都不跟你互动，那你要一万个粉丝干嘛？对不对？所以我觉得说这个数字其实参考就好，但是我必须说很难不做到不在意。就目前我而言，我也没有办法完全做到不在意，但是我只能尽量告诉自己把焦点放在后面这边这样子。那再来就是
有连贯性啊，就是你希望别人跟你互动，首先你也要先主动，而且喜欢跟别人互动。你会就是说，哎，怎么都没有人要来跟我留言什么的，那我觉得你可以先去别人的版面，就是比如说你可以先去同样类型的人，比如说以我为例，我是做 Canva 的，我就可以去做，我就可以去那些一样是做 Canva 的人底下去留言，先让他先跟他互动，让他发现哎有你这个人的存在，那你只要很频繁的跟他互动，其实他会有印象，他多少会有一点印象。所以我觉得你不要老是觉得被动，然后就等着别人说哎都没有人来跟我互动，但是你要想你有喜欢跟人家互动吗？你没有啊，所以我觉得你可以主动的去先跟别人试着去跟别人就是留言这样，或是帮他分享文章这样子。那我觉得粉丝第三点就是粉丝会买单，通常是因为喜欢你这个人，而不是那些没有温度的文字跟图像。就好比如说假设今天好比如说啦，我举一个最简单然后也很好理解的，好比如说卖保险好了，你看哦，很多人在卖保险，那为什么可能我只愿意跟你买而不愿意跟其他人买？一定是我信任你，我相信你嘛，而不是说哎这张保单多好多好，或是怎么样，这间公司多好多好，其实未必，而是因为我相信你，我信任你，所以我去跟你买这个东西。那假设今天我推出了线上课程，我相信会来买单的人除了想要学 Canva 之外，也是因为喜欢我这个人，而不是单纯那些就是文字上就是那些我的账号里面的东西。我相信也是因为你这个人，因为我觉得比我厉害的人还有很多很多，你们不一定要来选我，那你们之所以选我，表示你们对我有一定的相信的程度，然后觉得这个人是很不错的，也是很可以靠近的，所以才会就是跟我买单，对吧？好，那再来就是持续学习精进实力勇于挑战，就是这是一条很无止境的路啦，所以我觉得你要不断的，大家或许会觉得好像我已经很厉害了，可是说真的我并没有觉得我很厉害。当我再去看到 IG 上面就是很多新的影片出来的时候，我也会觉得天哪，这个好像很简单，可是我却不知道欸。对啊，所以我会觉得说永远都学不完，就是因为它会一直在更新什么的，所以我觉得永远都是学不完的。那你要不断的去挑战，包含你可能就是你像我现在就是只有一个人，所以我觉得就是我要去挑战很多很多的事情。就好像我之后我也想说我要去，我之前刚刚有提到说我想去做一个类似网站，就有点类似像 landing page 这种招录页。那我觉得对我有困难的是，虽然我是读外文系，可是因为实在是太久没有用英文了，而且英文也不是真的非常非常好，所以其实很多的网站啊都是国外网站，其实我也是看得有点心累，就觉得天哪，怎么都是英文，就没有中文版嘛？我实在是也是觉得很头痛这样子。对，然后但是我就是必须还是要硬着头皮去做这件事情，因为你想要它生出一点东西，你还是得去执行去做。对，所以我觉得就是你要勇于挑战。然后再来就是刚刚粉丝有提到的，就是哎 po 贴文到底重不重要？重要啊，因为那就是你要跟粉丝互动的机会啊，所以我觉得就是你不可能就是我今天6月1号 po 了第一篇贴文，然后到了7月1号才 po 第二篇贴文吧，你的粉丝都捆贴啊，好不好？所以不要隔这么久才就是产出内容，就是平均，就像我刚刚讲的，可能一个礼拜一次或者是两次这样子，然后你就是慢慢慢慢的，你可以先从一次开始，如果你真的就是一开始不太晓得要 po 什么，那也就是一个礼拜先一次，然后我觉得你必须要花时间去经营。你就想象一个人，你今天就是要例如说建立你自己的公司好了，你要建立公司，但是你又不愿意花时间跟花一点金钱去投入，那是不可能的事情啊，天底下真的没有白吃的午餐。对，所以我觉得你要自律的去做这些工作，然后花一点时间去经营，然后打造，对我来讲我觉得这是个人品牌。因为我不是说像是有些人是卖衣服，比如说 Nike 或者是什么这种就是很明确的一个品牌，我觉得个人品牌其实就是在卖你个人你自己，
Canva 只是一个，那个叫什么？我不会解释。Canva 只是一个连结而已。可是其实你在卖的是你自己，就是你自己这个人。别人绝对是因为喜欢你这个人才去，追踪你，或者是去看你所，推荐的任何一个东西，不见得是哦，比如说好，别人应该是喜欢我才去看我 Canva 的东西，才去看我推荐的任何，比如说我喜欢看的电影，他们可能会去看之类的，是因为你这个人，而不是其他的东西。所以我觉得这个对我来讲就是叫做个人品牌，然后你要有自己独特的观点，不要害怕跟别人不一样，然后练习被讨厌的勇气。我觉得被讨厌的勇气真的是一件非常困难的事情，因为这也是我一直到现在都还在学习，跟自己也是不断的对话。因为我觉得在经营的这条路上，就像刚刚有粉丝讲的，会不会有黑粉这个问题，有，我相信铁定有。就像你们，我相信一个今天，我举一个大家都很知道，比如说蔡依林、周杰伦这一种这么大的、这么红、这么红的，就是艺人，你说有没有人讨厌他？有啊，多的是啊。所以我觉得说，不管你今天再怎么好，再怎么厉害，讨厌你的人还是很多。那我觉得与其花时间去在乎那些讨厌你的人，你不如把心思放在真的喜欢你的人身上。或许讨厌你的人有100个好了，可是或许讨厌你的100个，喜欢你的人只有2个。但是我觉得我会告诉自己说，我宁可把时间花在那2个人身上，我也不要把心力一直就是 focus 在那100个人攻击我的人身上，因为没有意义啊，他们只会让你越来越痛苦。可是那2个人或许会因为这2个人愿意跟你一起成长，就是你们一起前进，然后甚至你可能因为这样你可以赚到额外的收入也说不定。就是你要顾好你的这2个愿意跟着你一起前进的客人，而不是 focus 在那100个一直不断攻击你干掉你的人身上。对不起我讲脏话，不好意思啊、哦、对，所以我觉得蛮重要的。对，好，那总结呢，就是说我觉得经营自媒体真的是一条很辛苦很辛苦的路。那对我来讲，我觉得我最大的敌人不是那些跟我同样经营 Canva 的那些人，我觉得亦敌亦友吧，他们的确也算是敌人，可是同时你也从他们身上去学习到他们怎么样去做跟你相关的那一个东西。对，我也是，像我也会去一样经营 Canva 的人的底下去留言，或者是 去做互动，甚至我可能看不懂的地方我会去问。我不会觉得说我自己也是做，我不会觉得说你自己都做 Canva 了，你应该知道，你怎么会不知道。其实我不会这样想，因为我觉得一定会有我不知道的事情啊。对啊，所以在这条路上其实你会遇到很多的挫折，或者是你会有很多自己假设性，就是你会觉得说别人好像怎么看我，别人怎么好像怎么看我。但是我只能说你要不断的去跟自己做对话，然后让自己处于一个比较安心的一个状态。然后但是重点是你能不能够坚持下去，因为说真的这条路很难走，你很容易放弃，真的很辛苦啦。因为就我自己而言呢，我觉得我目前就是还没有赚到实际上的额外收入，对我来讲也是一件会让我想要放弃的原因之一。但是至少我现在其实我是没有这个念头啦，但是我有这个念头，应该说我有这个念头，但是我不会到非常想要放弃，我就是还是会继续的去做下去这样子。那我觉得专业是可以不断透过学习来累积的，但是只有热忱跟喜欢是能够让你一直坚持下去的。你可以透过学习可以从零到一百，但是你只要一点兴趣都没有的话，你根本连一都不会开始，你知道吗？就是你一定要有热忱喜欢。就像我刚刚前面提到那个我做健康饮食那一块，就是因为我一开始很有兴趣没有错，可是到后来我发现我真的不行了，就是好像就真的没有那么喜欢啦，所以我到后来其实就是放弃。但我不能说放弃不对，因为如果你真的很明确知道你就是不喜欢那个东西，那放弃放手也是一种选择。我觉得反而你是对的，就是你不要再花太多时间在一个你很确定你不喜欢的事情身上。有时候我们不晓得自己喜欢什么，对，但是你可以透过
删除法，就是我不喜欢什么你可以先删掉，那剩下的就是你再去慢慢摸索，就是这样。那我觉得要锻炼的其实就是你的心智，不是因为这些技能都是可以慢慢学习的，但是你的心如果没有建构好，不管你今天要学什么技能可能都会失败，因为你没有一颗强大的心脏去面对这些东西，所以不管你做什么都会是失败的，所以你的心是很重要的。那如果说今天就是你不想要把自己局限在一个舒适圈里面，那我觉得就是欢迎大家就是跟我一起来挑战你们自己，看看你们也可以带给别人什么样的一个价值，然后可以帮自己累积什么样的一个能力，就是你可以带给别人什么样，或许你的故事可以启发到任何人。对，那我这是我今天以上的分享，那你们可以问看，可能想一下看有什么问题想要问。 OK， 谢谢你的分享，就是我觉得很好哦，很多很真诚的地方。我看一下那个聊天栏里面哦，靠限动刷存在感，说实在我有时候也会这样，就是不知道 po 什么，所以就是可能会 po 个一两个东西，然后让大家知道哎你还活着这样。对，然后可以讲一下后台怎么看吗？你都看哪一些指标？后台你们现在手上有拿手机的啊，然后你们如果是等一下啊，你们要是那个企那叫 Netflix 是叫企业版吗？还是叫什么？就是对，企业版或者创造者 creator 或者 professional account。对，如果你是私人的账号是没有办法看后台的，你必须要先升级成就是类似像企业版这样，你才有办法就是看到你的后台的报告。那他后台的报告就是你在你的 IG 的版面，个人版面那边就是你的 IG bio 那边，你会看到一个洞察报告，然后洞察报告点进去之后，你可以点贴文的部分，然后你就可以去选刚刚那个，就做比如说一触及人数啊，或是一下载次数，一分享次数，去看你的贴文的排名。对，然后我觉得是不是有一定贴文量会让人家觉得丰富有内容，然后就想追踪。我觉得贴文量也是一个关键，因为如果你的贴文很少，大家就会觉得说，哎，你好像没有在经营啊。对啊，所以我觉得贴文量也就是要有一定的量数量，不能就是很少，但是也不要狂洗版，就是因为我觉得也没有必要到每天一折这样，又有点好像太多了。我觉得一个礼拜可能就是两三折吧，差不多。然后想询问关于分享与触及有没有什么提升的小秘诀。分享与触及我觉得应该是说，如果对方对于你的主题有兴趣的话，他就会帮你做分享了，所以就是你要找到那个对的受众，应该是这样讲。你应该去想你的受众是哪一类型的人，然后针对那一类的人去做贴文的修改，就是你要去想你的受众是谁，然后再去想我可以做什么样的贴文，我的主题要写什么才会吸引你的受众点进去你的贴文里面看。然后当然如果你们会 AS 跟 PI 那是最好，你们就是去学，因为我觉得那是最专业的东西啦，就是我觉得 Canva 只是一个比较省时然后又比较简单的方式，可是毕竟它不是专业的绘图软体，所以它没有办法像 AI 跟 PS 那样这么的专业去修改那么细的东西，那有很多功能也是只有 AI 跟 PS 才做得到， Canva 其实是做不到的。对啊，所以如果你们是要走很专业的行销这一块的话，就是去学 AI 跟 PS， 不要来学 Canva， 真的那个不够用，绝对不够用。目前聊天室里面我看到问题是这样，那还有没有人有其他的问题可以也可以打出来？
请问会去找与自己类似类型的账号去留言，久了之后对方也会来反追踪你吗？不一定。其实我不太会去在乎他有没有按下追踪的那个按键的，因为因为我现在粉丝数比较多，所以我真的不会一个一个去打开通知说哦有谁追踪我，然后我去反追踪。其实我不会，就是我会去看私讯的地方，只要有私讯基本上我都会回，但是我不知道私讯我的这个人到底有没有来追踪我，其实我不知道。对，我也不会去在意他有没有追踪，因为我觉得他有追踪你就只是那个按键从蓝色变成白色而已，有什么差别吗？他追踪不代表他会去他追踪你不代表他每天都会去看你的那个页面吧，所以我觉得他有没有追踪你不重要啊，重点是你有没有跟他互动吧。对啊，如果经营自媒体收入通常哪一支呢？这部分我们可以交给专业的 Nathan， 这个我还没有收入所以我不知道。 OK， 如果对这个方面有兴趣，就是你可以在 goyolo.hk 可以，我们可以聊一聊也可以。我自己目前知道的就是可能比如说卖线上课程或者是经营 YouTube， 我知道好像你有一定的人数之后就是会有一些广告收入还是什么的。对，或者是如果你今天是假设你今天是一个像是营养师或者是健身教练，那可能会有比如说厂商的业配，那你可能可以从这中间有一个类似像佣金还是什么的，类似像这一种这样子。我目前知道的啦，我知道的比较少。对啊，或者我可以补充一点，其实就是我们觉得你自媒体其实最重要的作用就是帮你引流一些人脉。因为呢，我们的做任何的收入或者你想要大的收入，你需要创业，创业就是人脉是最重要的而你经营一个自媒体可以让你一个在很短的时间之内可以增加很多有效的人脉，就是那些人就是相信你喜欢你而追踪你的，这个是个自媒体可以做到一个很好的作用。但是呢，如果你要将这个收入在长久持续的话，你需要有背后一个的 business， 一个的 business， 是那个 business 才让你有持续的收入，而不能靠那个自媒体本身那个专业，因为那个专业最重要。当然他们可以有一些收入，就是业配啊，就是，但是那些都是一次性的收入来的。所以你看到很多很多的什么 KOL 啊，就是很多粉丝专业的，他们最后呢都会有代理自己的产品，就是自己研发一样东西，或者自己开自己的品牌，就是开咖啡厅啊什么样子啊，这样子哦。所以就是说两个部分，第一部分我们要有效的建立一个自媒体，但是学习了之后，第二部分怎么样有效转换成一个现金收入的流，这个就是要另外一个的分享了，以后我们再来吧。对啊，因为我觉得你光是靠你自己一个人其实很难有收入，你真的是需要就像你讲的，你可能要一个 business， 你要有一个团队，至少可能是两三个人以上的团队，然后大家一起工作，那是比较有可能可以共赢的状态。还有人有其他问题吗？那因为时间其实也有超时的大概半小时，所以跟大家说不好意思，因为其实这也是我第一次的分享，所以我不太确定会花多久的时间，所以时间上有一点超时，不好意思。所以都很好也可以预告一下啦，因为 IV 呢应该在未来了，应该不是那么快，但是未来会推出一些线上的课程，大家可以留意一下。我们之前他也说了一些细节价钱，我觉得是超级超级的便宜的，所以在也可以我觉得。因为我真的是预计有打算就是之后推线上课程，然后但我现在还在想了，因为我目前就是有在上国外老师的课，所以我会等上完课之后再思考一下要怎么去做线上课程的部分。但是毕竟是
线上课程你也知道就是要准备很多很多的资料，所以那不是一瞬间就是可以生出来的东西，可能或许还要两三个月甚至更久，但是今年应该会发生啦，但是不确定什么时候。对啊，大家可以再期待一下。对啊，我们都会期待你的课程。我好紧张哦。哇，我的，我们其他人有没有其他的特别的问题呢？如果没有的，我们现在今天都差不多吧。嗯，是的。那谢谢你们今天的参加， okay, okay. 谢谢你们哦。OK， 谢谢你们呢，下期见你们。我们早点休息，早点休息。谢谢。对。啊，很多人跟你说谢谢哦。Thank、不会不会，谢谢你们，谢谢你们有待到最后一刻，谢谢你们。所以今天你的分享就是可以帮助到很多很多的人。晚安晚安，谢谢哦，谢谢，早点休息。我们留在最后一刻。好的，晚安晚安，谢谢，晚安。